扯！洗衣机报公诈，27教授涉贪曝光。如果他有公款有私用，就在任何情况下，当然还是都是有问题的。台北地检署侦办大学教授被控 A 补助款案，查出和园林文具店有往来的上千名教授中，竟有300多人报账灌水。日前以贪污罪移送27人，台大就占19人，包括台大会计系的曾志阳、台大物理治疗系的简蒙月等。前年8月，政风单位发现中研院生医所主任萧雅文向北市园林文具店采购多项设备账目不符，扩大追查发现，园林竟帮300多位教授开设密账，涉贪教授向各部会申请专案研究计划，担心经费花不完，得缴回，竟找上园林文具店开假的采购发票报账。园林收到钱后，扣掉20%佣金，剩下的钱存入教授的内账。有些教授还会指示园林用这些钱代购和研究无关的物品，包括礼券、手机、电视、洗衣机、名牌包、名笔、脚踏车等。而彰化、台南地检署也分别查出各100多名教授，分别透过国阳仪器等业者诈领补助款。台中地检署也锁定多名教授涉案，总计全国涉贪教授至少500多人，且多数任教于顶尖大学。检方此举引发学界大反弹。昨天上午，台大校长李嗣涔一度表示，将发起大学校长联署，反对检方以贪污罪起诉学者，但因担心外界认为干预司法，最后决定留到下周大学校长会议再讨论。此外，也有官员以历史工业为由，要求不要以贪污罪起诉。但张检指出，关学界的论点，检方都已从宽认定，但若教授将公款挪为私用，甚至离谱到将保姆费、小孩家教费都报公账，就一定依贪污罪侦办到底。动新闻综合报道。